因为有你才圆满，顾我三顿，为行担门。Hello， 大家回来了吗？我休息一下下，因为我只是喝个水而已。我最近呢，就是因为我发现我有点快要感冒，所以一定要一直补充那个维他命 C。之前不是有说我做那个凤梨酱这个东西嘛？对，那个我觉得它真的很好，就是如果说直接把它煮，然后再切那个柠檬片下去，然后一直多喝，我觉得是会改善那种快要感冒起来那个症状。我真的觉得很好，因为我真的个人觉得柠檬就是维他命 C 是一个很好的东西。接下来就是吃那个凤梨啊，真的让我们那个肠胃消化很好，非常的喜欢。OK， 我们来讲讲那个感冒的一个部分。对，我今天因为穴位很多哦，那我可能这个位置的话，可能你们会觉得好像看不到我的身体了。OK， 没关系，我再做更高一点。那因为今天穴位很多，我会针对比如喉咙痛啊、发烧啊、鼻塞啊、咳嗽还有头痛的一个部分，我们来做一个穴位的分享跟认识。也许这么多位置你们记不起来，但是呢，你们可以看重播，或者是把它拍下来。对，就是除了我的头以外，你们可以把字拍下来。等一下我会跟大家分别介绍穴位在哪里。OK， 其实呢，在这个中医古籍《小儿药证直觉》的记载，他说风邪外感呢，肺必首当其冲，所以感冒的症状原因就是感冒是因为外邪侵入这个人体哦，所以肺通常是最先受到侵袭的，因为肺位于这个横膈以上哦，包含我们的气管啊、口鼻啊，还有我们的咽喉跟皮肤，是呼吸时空气出入升降的一个通道哦，也是一个掌管内外的一个关卡，有保护的作用，所以感冒最先出现症状就是肺，包括鼻塞、流鼻涕、咳嗽、喉咙痛啊等等的。那现在人其实感冒除了休息就是吃药，那有的人会觉得说，有人觉得我明明感冒好像已经好了，可是怎么还会有一点鼻水，或是奇怪我感冒都好了，就是一直在头痛，或者是说有的人我感冒都好了，我只是咳嗽咳不好。其实咳嗽的那个偏方啊，其实有蛮多的，在那个网络的那个的查询里面啊，咳嗽很多人在查询。我就是已经感冒好了，我咳嗽到底应该怎样才会好得快？其实我觉得咳嗽难好，多按一下穴位跟吃一些东西，其实蛮有效的。例如说水梨炖那个川贝母，就是中药有一个叫做川贝母，然后放一点冰糖。然后呢，我通常以前我在做就是在电锅放2杯水，那水梨我会切片，然后核不用去，好就水一些把它淹满，然后我就会喝这个，然后把水梨吃掉，这样子我觉得还好，蛮快。再来就是大蒜水，其实我真的觉得大蒜水还蛮有用，对我而言，就是有一次我感冒很厉害，然后几乎都不能播节目，就是一直咳。后来我就是因为刚好朋友有给我很多这个蒜，我就炖了很多这个大蒜水。当然这个味道是有点，就是那个蒜头那个臭味有没有？有的人可能真的没办法那其实洋葱也可以洋葱或者是蒜头其实都可以我觉得那个就是一天喝个2回这样子。那我就是梨子啊、洋葱啊，还有这个蒜头，就是都配合着喝，真的没有喝几天我就好了。因为我一定要讲话，就是我狂咳到那肺都好像快要被我咳掉。真的超不舒服的，就是说你不敢只吃一种，你可以混合吃，其实它的效果都非常的好。这是我个人的那个经历，就是吃的东西。那因为我之前也有泡那个蒜头醋我觉得那个稀释然后把它喝掉，其实是还蛮好的，就是对那个感冒的治疗比那个跟
吃药这样一起，其实还蛮快。通常我这种现象啊，就是我只吃一次感冒药，就是去看医生看一回3天，然后加上我这些食材的一个吃法食疗就好了，就没有这么的严重这样子。所以呢，在这个部分呢，我也想要来跟大家分享，像我们那个感冒的穴位，像喉咙痛再来就是先讲一下说这个穴位的按压哈，我们可以用那个刮痧板的那个比较厚的那个穴位置就是在我的抽屉，我可以先给大家看一下。我们先看一下这个穴位，少商，喉咙痛就是在少商，少商是在大拇指。OK， 我拿个这个板子给大家看，少商就是在这个大拇指的，有没有？我们的手翻过来就是那个大拇指的外侧，指甲的根旁一点点肉的这个地方，大家有看到那个穴位吗？好的，就是在这个大拇指外侧这指甲根旁的少商。那我要跟大家讲，其实外面有很多是整支的、扁的，什么都有。那我觉得这个，因为这个是我自己在用背部的时候非常好用的东西。那其实我要跟大家讲，就是那个每个穴位其实它是有个点的，有一个点。你像这个，你如果说用手，你觉得用手很酸，我可以建议大家用这个辅助的这个器材，在这里，因为我有点快要感冒的感觉，所以真的我这样子做会有点痛。那这个少商穴在我们的大拇指，所以我们大拇指有2只，所以2边都有。OK， 好，接下来我们再看第2个穴位，叫做中者跟翼门穴。中者跟翼门穴其实很相近，大概差一个指头的一个宽度而已所以这个地方我会建议大家怎么做。它的位置刚好是在我们的小指跟无名指的中间也是在外侧，就我们的手背板的地方。这边大家有看到吗？手背板这边 ，OK， 好，第一就是在这个蹼这边这个缝是翼门穴，蹼这个缝这里应该这样给大家看比较清楚。无名指跟小指，然后这个蹼缝这个地方叫做翼门穴。那中者穴就是下来大概这骨头这边下一点点，这个就是中者穴。这位置真的是有酸痛的一个感觉这里是翼门穴，在这个蹼这边，然后这是中者穴。其实这个我可以建议大家，如果你有这种刮痧棒或棒子的比较圆尖的地方你就可以这样直接这样子刮它就是直接这样子，这样来回的按摩也可以如果你抓不到那个穴，就在这个附近，你就这样去按摩这个自己都可以做你就这样做会比较快这样子2手都要做。那每个穴位我会建议大概做5到10分钟。如果你真的喉咙很痛很不舒服，就可以多做一点。接下来就是发烧，就是在大椎穴跟百会穴如果这个大椎穴在预防感冒其实是有非常大的一个效果你们如果说在各个网络还是书本里面查，一定会讲到大腧穴跟肺腧这个部分。那我这里因为我前几天有讲到肺腧穴的部分，所以我今天是针对各个部位来跟大家做一个说明。那我们来看一下这个百会穴就是在我们的头顶。百会穴就是在我们那个头顶2眉之间向上一横竖起，然后到那个头顶的正中间的这个中点叫做百会穴这个是帮助我们比如说眼花缭乱头痛全身无力发烧辅助降温的穴位，其实最好的方法就是在这个百会穴
OK， 就在我们这个头顶百会穴，你也可以用这个来做按摩。百会穴很好找哦。其实我们的这个头部有很多的那个穴位，只要你不是过分太用力，其实我们这个头部的每个穴位都要让它活络，比较不会容易头痛哦，比较不会容易头痛。OK， 再来就是大椎穴，我们来看这个位置，大椎穴哈。就是在我们那个后颈后面有一个隆起的骨头，第7颈椎下面的凹陷的地方，就是我们的大椎穴，差不多是我们那个脖子下来要接近到肩膀的那个线的上面那一个大椎穴。这个穴位哦，按了哈，也会缓解这个肩颈这边的一个不舒服，一个比较紧的一个地方。所以其实这个地方哈。像我在坐那个公车或捷运的时候，我没有常常喜欢低头啊，因为低头滑手机会让我觉得这里很酸痛，所以呢，我就有时候就是听音乐而已，然后呢，我就是会用另外一只手或者另外一只手来做这个大椎穴的按摩，然后头稍微仰哦。大家知道吗？像我们常常就是低头在做事滑手机，其实这个脖子这边很容易受到一个压力，很不舒服，所以你会常常觉得脖子这边肩颈酸痛。我会建议大家可以用这个手指把这里按住，然后呢往上练习这个往上抬的动作，那你刚好就可以按到那个大椎穴的地方，然后这样子这个脖子的肩颈才不会常常酸痛啊不舒服这样。我觉得这个真的是蛮有用的穴位。接下来就是鼻塞流鼻水，鼻塞流鼻水就是睛明跟迎香穴哦，这个穴我们常常讲到，对不对？好，睛明跟迎香穴，睛明就是在我们的眼头的地方哦，这个是我们的睛明穴。这个地方因为我们鼻塞流鼻水哦，其实很容易，这是鼻管，然后就是会塞住不舒服，所以睛明穴这个要常按。那迎香穴其实对那个流鼻水跟鼻塞真的有很大的一个效用。那通常呢，我觉得用这个来会比用手来的好。为什么？那睛明穴这个地方可能就要更细。那如果你没有更细，就是用手来按。那我觉得这个迎香穴啊，我个人我觉得那个手力道不够。其实也是会有，可是如果你如果真的你刚好就一直流鼻涕流不止，然后鼻塞很严重，这个迎香穴两边给它做按摩，就是一直不停的给它做按摩，其实它会改善，会让你的鼻子比较有通畅。那因为我们感冒鼻子不通的时候，我们其实那个呼吸是呼不到我们的这个头顶，所以我们头顶会很缺氧，你就会觉得你的头更闷更胀更不舒服。所以你必须这个鼻子一定要通，你的呼吸一定要够。那通常我们在感冒的时候真的呼吸很不舒服，像这个肺啊到膻中这个位置，然后到我们的肺部的两旁这边其实你在呼吸会觉得流啊一串，因为可能你有痰，这边都是有细菌嘛所以你要练习让自己那个呼吸呼深一点，如果感冒的话，然后多喝水，多喝温水然后让这个鼻道维持畅通，鼻道维持畅通那个我们的呼吸可以呼到头顶，包括这个百会穴我们就给按摩成一条下来其实会改善很多，真的会改善很多。就是当然要吃药，那你在吃药之外又可以做这些穴位的按摩，药就很快，就不用一直去吃，甚至有人就是一感冒就是打针。好，我个人觉得啦，我不大喜欢打针，但是真的很严重还是去打一针。可是我一定会配合一些穴位来帮自己做一个缓解的一个辅助。我真的觉得我每次都在讲，我说我们那个中国人的那个想法，以前医学这华佗什么，哇，真的很厉害。其实还有很多很厉害的这些的古代的医学者研究这个穴位真的是蛮厉害的。今天等一下我们先把这个所有穴位来讲完，要不然我们会讲不完。OK，
那我们刚刚讲到的就是鼻塞流鼻水，迎香跟睛明穴两边 OK。接下来我们来看一下咳嗽，咳嗽是鱼际穴跟太渊穴，那它们又是在哪里呢 ？OK， 迎香穴我们刚刚看到了，我们来看一下这个鱼际穴。鱼际穴就是在我们的手掌的拇指下方有一个凸起的一个肌肉，在肌肉两旁的这个掌骨的1/2的地方。OK， 这里我给大家看一下。就是这边这里有骨头，这里有一段，然后刚好我们这里有一块肉，刚好在中间，可以按看看，真的是非常的酸痛。如果你觉得你有点不大舒服，肺啊气管不大舒服的话，这个位置真的是超棒，很酸痛的感觉。我自己也会这样按，其实我常常会按，因为我按这里鱼际穴的时候，我可以顺便按这个合谷穴，我就是用这样两边这样按法，真的很酸痛。你们可以现在看节目啊，你们可以自己真的试试看因为这些像我今天介绍这些穴位，除了大椎穴你看不到之外，每一个穴位都可以自己做，鱼际穴，你咳嗽咳不停，鱼际穴。然后这里有一个我没写到，就是这个天突穴。天突穴就是在我们这个锁骨中间这个地方。其实你一直咳嗽，你就是用这个按压的方式，就在这个鱼际跟太渊穴按完之后，可以按一下这个天突穴，它对这个咳嗽的缓解也非常的有效果。好，我们讲完了这个，刚刚看到了鱼际穴，接下来我们再来讲太渊穴。OK， 太渊穴就是在鱼际穴下方靠近这个手腕摸到有一个小块突出的骨头，小骨头的这个横纹肌上脉搏跳动的地方。OK， 这里是那个鱼际穴，太渊穴就是在这里，我们有个横纹肌，然后刚好是在这个下面这个位置。好，那我可以建议大家是有点酸痛的感觉像这个鱼际穴你也可以用这个。那没有的话，如果说你在搭车，其实你闭目养神的时候，这个都可以按因为你按鱼际穴就可以找到太渊穴，它刚好是一个垂直的地方，在这里横纹肌，然后这里你按下去有一个耐下去凹陷的地方，这里就是那个太渊穴。脉搏跳动这个地方有一个小骨突出的地方，有没有？这里就是太渊穴，你可以按。比如说咳嗽，你在搭车还是干嘛不好意思，然后我在办公，你突然一直咳，就是鱼际穴、太渊穴跟这个天突穴，稍微自己快点按摩，然后喝个水，会比较缓解，不会咳这么严重。OK， 好，接下来我们来看看头痛。好，头痛是什么穴位呢？头痛就是风府穴。风府穴是在哪里？风府穴就是我们头坐的低低，枕骨下面有一个凹窝的中央处，就是这个穴。刚好在发际线上面但这是在我们的脊椎骨这边头际线脊椎骨这边，我们的那个后面的后脑勺会有一个中间线，有一个横纹上面然后中间这边有一个凹下去的那个穴位，就是风府穴在我们这个头顶后面脖子这里接近发际线的这个地方的中间，这里有一个风府穴。其实你头痛的时候，有没有像这个，你刚好可以这样都可以按到这个穴位，然后你可以顺便做一下这个脖子的扭动，把它按住。但是因为这是那个脊椎骨你不要很大力这样子，就是轻轻的可以去刺激这个穴位刺激这个穴位其实会让这个穴位里面的这个液体会流动，那你就会比较没那么疼痛的感觉。接下来我们再来看一个位置叫做委中穴。大家想说委中穴不是在脚吗？对，委中穴在脚，它为什么跟我们的头部有很大的关系因为这个是在同一条这个经络的那个脉络里面所以它就是会牵连到我们的这个头部
会牵连到我们的头部，所以这个脚的这个委中穴呢，我们就委中穴其实非常的好找。委中穴呢是在我们这个脚膝盖弯曲正中央的这个横纹肌上哦，2条大筋的一个中间。好，这个很好按，可以就是很好的按到我们的这个穴位里面。OK， 那我们刚刚要讲的原因哈，就是这个委中穴其实也是在我们的肺经上面哈，所以它是跟我们的感冒有很大的一个关系。好，接下来我们再来看看昆仑穴。昆仑穴是在脚踝的部分哦。昆仑穴是在这个外踝的后缘哈，跟里面的腱内侧的中央，就是我们那个后跟，后跟脚后跟哦，这里有个昆仑穴。我们那个脚，人讲脚后底还有这个筋的那个上端的地方，就叫做昆仑穴。再看一次，所以它整个你在按那个委中穴的时候，就可以按到我们那个昆仑穴的那个位置。它刚好是在我们那个脚踝有一个凸起来的那个骨头的旁边而已哦，在外侧就是在那个骨头的旁边而已哈，很好按昆仑穴。所以我们今天学到好多个穴位哦，真的不是很好记。少商、中者、一门，那我们可以来复习一下下。OK， 好，一定要复习，要不然大家会搞不清楚。少商在大拇指哦，然后呢，中者跟这个一门穴就是在我们的食指不是无名指跟小拇指的蹼的下面跟下面的1寸半左右的一个地方。好，接下来我们再来看就是百会穴，在我们头顶中间，跟我们大椎穴在脖子，好，脖子这里第7个关节的一个地方就是我们大椎穴。接下来再来看我们的睛明穴，就在我们的眼头的地方，还有我们的迎香穴在我们的鼻翼两侧哦，这边是我们的迎香穴。接下来看到我们的鱼际穴是在我们的大拇指内侧哦，就是我们的大拇指内侧第2节的骨头的这个中间的地方哈，就是我们的鱼际穴。太阳穴是在哪里？太阳穴是在我们的大拇指下对不起，我一直有点给大家弄错了。对，对不起，这个太渊穴哦。OK， 来，我们来看一下这个鱼际。好，这是在大拇指。那太渊穴就是在这个鱼际穴的一个下面哦，横纹关节的这个地方哈，这个太渊穴。OK， 接下来再来看到我们的风府穴是在我们的后脑勺这边啊，有一个凹陷中间的这个地方哈。枕骨下凹的一个中央处就是这个穴位。接下来我们来看委中穴，就是我们膝盖横纹肌的中间的地方叫做委中穴。接下来还有看一个昆仑穴，就是在我们的后脚踝根后脚踝根的这个腱内的中央的地方就是昆仑穴。大家可以把这个部分把它稍微记下来，然后你大概写一下，或者是用图画一下大概在哪里，或者是其实这个穴位很多在那个我们的网络其实可以找得到啦。那如果说我在用这个页面的时候，你其实是可以拍下来。OK， 这些穴位呢跟大家做一个分享。那我今天呢一直想要介绍这个很神秘的一个很可爱的东西，就是因为我今天痛到我就是偏头痛到我这边太阳穴这边都痛，所以呢我就用这个拧式的这个拔罐来拔我这边太阳穴。那这操作很简单，就是转，然后刺激那个穴位，我转错边了 ，OK， 没关系。好，我就这样转，因为它这里有一个顺向，我们就是这样转，然后我就刺激我那个太阳穴，这样把它粘住。因为我今天有抹一点粉 ，OK， 我们换另外一支。
就是把它把它刺激我们的那个穴位。因为我这里有抹粉，还有头发，但是它真的非常的有趣哦，就是对这样。然后呢，我就刺激我那边太阳穴，因为我这边有一点给他那个偏头痛还蛮厉害的，然后我就一直这样刺激它，有没有？这样子。因为有点粉哦，其实我们在做这个时候，脸是不要有粉的啊，不能有粉。好，我今天因为这边有粉，那也不要用到头发。然后呢，就一直刺激这个穴位，结果我的头就松了，因为我在做这个太阳穴的时候啊，我就一直在按我那个百会穴，尽量不要用到头发。我再试试看哦。因为其实它是可以转得住 ，OK， 然后呢就刺激这个百会，然后就一直给它刺激。那当然，我要讲的就是说，你们如果怕说不好意思，有时候出门可能会被人家看到，所以呢，如果像有一些地方哦，你看像这边，因为我这边整个酸痛，所以我就用这个来做这个，像曲池穴啊，其实。也是那个感冒的穴位很好的地方，然后这个很有趣的，可以这地方就是你要把它定点按好，然后自己其实是可以拔的。这个部分呢、大家如果说想要多了解，可以我在心心谈心的节目后续我也会再继续讲几个位置，就这样子把它定住。然后呢，我会继续讲几个位置。如果说你们有要询问这个部分的话，可以加入我们的 LINE MY20168，或是用我们的 QR code 来扫描。那我们会来跟你做一个详细的解说。这个部分真的很有趣。然后呢，用完之后，整个那个手的酸痛，其实像在办公室就流2、3个，然后真的手打电脑什么很酸痛、很累的时候。像这个部分啊，都可以做哦，都可以刺激那个穴位，然后就是可以自己弄，当然也可以请同事帮忙啊，这样子。那我真的觉得非常的好玩，那因为它有一定的那个效果。我今天真的痛到快要昏倒了，然后那个脾气都快要发起来了。后来就快点运用这个，然后还有那个穴位的按摩之后就好了，不然真的差一点又不能录这个节目，因为整个人非常的不舒服，然后头脑都空空，也不知道讲什么。OK， 如果说大家有任何的那个疑难杂症，或有任何的问题，或者是说想要来跟我做那个认识跟了解的我真的很欢迎，就是我们的好朋友可以上我们这个网站。来跟我们做联系 ，OK， 那就这样子咯。这个时间又要跟大家说晚安咯，晚安，我们明天再相见咯，拜拜。好，希望我今天讲的这些都对你们有帮助哦，拜拜。